想打造一个开心农场吗？阳明交通大学团队开发的循环型农场，可以在屋顶、阳台等水泥地上创造绿地，种植零食物里程的蔬果。最重要的是，对于热岛效应、大量回收瓶及厨余处理很有帮助。带您看到他们是怎么做的。拔起翠绿的小白菜，不用到田里，在这微型农场也能体验种植蔬果的乐趣。阳明交通大学环工所高振中教授带领的团队设计的标准化盆形或框形套件，作为栽培容器，基底以回收保特瓶截流雨水再利用，供植物生长。透过引水条就可以将水引到土壤中，省去每天浇水的麻烦，渴望有效解决大量回收瓶的问题。每个国家都有这个问题，那你要呢？那最好的利用的方式就原形再利用。两只母鸡自在地看着摄影镜头。研究团队开发的零废弃循环型都市农园，在家中阳台就可以建置，还可以同时种菜跟养鸡。家中的生厨余也可以直接丢入团队所开发的回自循环蚯蚓饲养箱，成为有机蚓肥。蚓肥可以放在鸡舍垫床中分解鸡粪，不必清鸡粪也不会有明显异味，有望解决台湾所面对的三大环保问题：热岛效应、大量回收瓶及厨余处理。这个循环型农园，它其实也符合我们现在常常在讲的循环经济，啊，它就把废弃物再利用，而且还用在环境有益的地方，啊，然后让蚯蚓可以把生厨余吃掉，然后水可以那个回收瓶可以储存雨水，啊，然后再让植物去生长。将回收保特瓶套上团队设计的专属套盖跟基础盆，再放上植物栽培箱。在家中任何平坦的地方都可以种植零食物里程的蔬果。团队的目标是希望至少一周以上不必浇水照顾，打造轻松又环保的开心农场。